请问，你不理我是因为生我气？再说了，顾源洛这人又傲娇又自大，还没有同情心。你不说话那就是了。可是，你为什么生我气啊？因为你傲娇自大，还缺少同情心。你说我？ 这话听着有点耳熟啊！操，整天跟炮仗似的，一点就炸，真不知道那些女孩喜欢他什么。 花了，记错你来。 蜜蜂、啊。我的脚。啊啊 我的初吻，居然被全校同学围观！完了完了，这下事闹大了。方妹妹怕不是已经拿着三十米的大刀等我了。兄弟，今天这社会实践课够精彩的啊！ 又上校论坛头条了、啊，别不承认啊！有图有真相，看这照片拍的、啊，顾少已有女友，这角度疑似初吻被夺，这构图都赶上情侣写真了，可以啊！Kiss 只是意外。 女方已有实锤男友。嘿、嗯，叶志你给我站住！我我可以解释，青天白日，那么多人都看见了。嗯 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有什么好解释的？哦，那是个误会，这就是个意外。我呸！这种意外怎么轮不到我头上？你就是蓄意勾引顾少，冤枉啊！而且我日日受你教诲，我哪儿敢啊？顾少之吻纯属意外，丑女男友另有其人。我就说嘛。 顾少怎么会看得上你？一天之内，我怎么又多了个男朋友啊？这是什么外太空反转？我要去看看帅哥，冷静一下。